两再回村儿。哎呀！老表们，元宵节快乐嘎！回家喽。我就说我南京无两，你们还不相信？喏，外省人都搞坏过。都是伤的嘛呀！这个外省人没有经过伤，把高上天。腊肉、香肠、带子、鸡、带子。啊，鬼子进村了！老给路啊！你又抬了什么？完了完了完了！傻逼！留下10年。